今天晚上我们的睡前故事叫做你有没有一个爱了很久的人？我问过一些人，是什么原因让他们选择和现在的恋人在一起，得到的答案大概有几种。他长得帅啊，他追我的时候我都没有理由拒绝，他笑起来的样子特别温暖，上学的时候我们全班男生都喜欢他，只有我追了2年把他追到手了。我俩一见钟情啊，第一次见面就互相有好感，1周后就在一起了。得到这样的答案是我意料之中的事情。我们都一样，很容易因为一些表面上的事情对一个人产生好感。他特别温柔的语气说话，他认真工作的时候的神情，总之是一些外在的东西让你对他动了心，也是这些外在的东西激发了你的勇气，想要和他在一起。这是我们每个人都经历过的事情，没有什么奇怪的。我很少听到我见他第一次面就被他良好的教养迷到了，或者我对他动心是因为他是一个贤妻良母。这些内在的东西藏得很深，是不会在最开始的时候让你发现的。但是当我问是什么原因让他们选择和现在的恋人一起这么久没有分开的，又得到了一些答案。他性格特别好，见谁都是笑嘻嘻的，不论我多不高兴，遇到多大的事儿，他都笑嘻嘻的和我一起把问题解决了。他特别善良，特别孝顺。我奶奶80岁了，耳背，每次他来我家都耐心地陪我奶奶聊很久，有时候我都觉得会累，但是他还是会不厌其烦地和我奶奶说话。他特别有见识，我跟他在一起就像是进入了另外一个世界，就连去逛个花鸟市场，他都能讲出很多知识。我睁大眼睛看着他，真心觉得他特别的帅。所以我也很少听到我是因为他帅才和他在一起的，或者我是因为他会打扮才选择要娶她的，这样大家都觉得好笑的答案。外在决定我们跟谁在一起，内在决定我们能在一起多久。这句话很好地解释了爱情当中的很多事情，比如他为什么非要和你在一起，现在又突然说不爱了。比如硬着头皮参加相亲，以为是糊弄一下，如今却结婚了，日子过得很甜蜜。你可能对着一张帅气的脸心动脸红，但这只是漫漫时光当中短暂的一段荷尔蒙进发的阶段，真正渗透在你们生活当中的还是那些细小的事情。所以就算他很帅，当他对陌生人说脏话，当他对你很小气，当他对路边的野猫野狗毫无同情心，你依旧会慢慢失去对他的信心。虽然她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女孩子，和你的初恋女友比起来，没有人家白，也没有人家身材好，但你还是老老实实留在她的身边。有人问你是不是变了兴趣爱好，你也答不上来，但你喜欢一下班他就在家里做饭等你的样子，你喜欢他站在阳台上边晾衣服边哼歌的样子，你也喜欢他在你父母面前端庄大方的样子。他善良大气持家，于是你不经意间就被他迷得离不开了。很多人都说现在是一个看脸的时代，长得好看的男男女女都轻而易举地成为了人生赢家，于是那些长得一般的也想方设法变得好看。他们觉得当自己美了就能让心动的男生喜欢上自己，当自己美了就能得到更多的人生机会。可能会再好一点，会给你无形当中加一些分，你会得到别人的示好，甚至还有很多异性的追捧与表白。但当你真的走进爱情，当你的恋人每天和你朝夕相处，生活能否一样幸福就很难再由外在决定了，而是你的性格、你的素养、你的脾气，甚至是你的生活习惯。
所以把一个人牢牢地抓在手里的方法，绝对不是你越来越美的外在，而是那些日复一日当中逐渐清晰的你的内涵。恋爱中时间很容易就会出现疲倦感，也会很容易就对一个人没有了心动的感觉，但不是所有的恋爱关系都在心动感觉结束的刹那也停止了。维系感情的就是两个人不断地探索更大的世界，两个人一起经历美好的瞬间。你要不断地丰富自己的内心，你要提升自己的内涵，你要多读书，多接触外界，也要不忘初心，保持善良和真诚。最重要的是，你不应该停在原地，你需要一直向前。只有这样才会让你的那个他每隔一段时间都有新的发现，在每一次对旧的你有了疲惫感的时候，又对新的你有了新鲜感。爱情保鲜的最好方法，大概就是每隔一段时间，我们在彼此的陪伴下，变成了更熟悉但又神秘新的自己。只有这样，我们的爱情才会真的历久弥新。